老板刚才说他要办台湾的魔力全开，我联合几个餐厅老板好了，为我们公馆商圈增添一点乐趣。然后我希望这个挑战可以成为我们的店的经典，所以我们的挑战时间是即日起至天长地久，只要店还活着。随时都。对对对。 我是小慧，今晚我狼狈打扮，在我身后呢就是台湾电力公司，旁边就是公馆商圈。我要来这边干嘛嘞？这里有一个大胃王挑战，是吃古巴三明治的套餐挑战，里面有多种的炸物，还有汉堡。那你知道古巴三明治是什么吗？不知道，可是我对它的印象就是，好像前几年有一部电影《5星快餐车》，5星厨师快餐车，里面的话就有出现那个古巴三明治。 它就是类似软发的面包，里面就塞着不同的肉品，然后再用热压机把它压着。它是快食挑战。对，这个挑战非常的特别哦。它除了就是当你完成那个挑战之外呢，如果你又是最快纪录的保持者，当月的话，隔月的1号就有几千块奖金。你要创最快纪录？没错，我不只要当大胃王，我要当快食王。Go！ 我看到了，就是这一家我们今天要挑战的餐厅。 这一天异国厨房，那我们就赶快进去挑战吧。这次挑战非常的简单，我们只要在30分钟之内吃完我们的大胃王套餐，里面有4个古巴三明治，1个我们特制的双层汉堡，还有1份我们的炸物拼盘，另外还有1个魔王级的饮料，1440的这个饮料，然后你可以指定你喜欢的，然后只要30分钟内吃完，我们就有奖金2000块。 好，谢谢。谢谢。我会加油的。一定可以。好，那等下老板他就进去帮我们准备餐点，就可以准备开始了。好，小慧准备好了吗？老板，我准备好了。好，3、2、1，开始。1分钟。好。最快15分钟，15分钟是吃饭兄弟，对。老板觉得那个小慧有机会超越吃饭兄弟？我觉得一定有机会了，因为每个来参加的听到小慧要来都闻之丧胆啊。对啊。所以老板之前看过小慧？我从以前就超喜欢看大胃王，所以那天他们带的所有人我都叫得出名字。
那时候杰克还问我说：“你知道这是谁吗？”我说是欧阳，欧阳也是压哨30分钟挑战成功。对。他们说汉堡肉很好吃，说很好入口，跟他们其他比过的，我没有攻击别人哦。他们说意外的好入口，对，以后还是要做硬一点哦，不是。老板刚才说他要办台湾的火力全开，我联合几个餐厅老板好了，那我们等名都老板，串烧，等老板邀请。对，我们先等四川老酸菜强哥跟全部约一约。好不好？为我们公馆商圈增添一点乐趣。对，好像可以办这种。这个草莓酱好特别哦。对，我们用的是比利时的草莓酱，吃得到草莓颗粒的。我会上还可以吗？哦。我先认真挑战。先没问题，没问题。我先跟经纪人聊就可以。5分钟。所以最近还有哪位大胃王告诉老板？哪位？目前还有一些素人啊。之前就黑泽挑战嘛，吃饭兄弟，然后欧阳，对，然后还有泡芙。我们其实蛮鼓励大家来挑战，因为办活动就是希望大家也不能定一个都不能过的目标，那这个可能刚好常人觉得一试可以，对不对？超人已经在就是挑战时间，这是我们要的。好，我希望这个挑战可以成为我们的店的经典，所以我们的挑战时间是即日起至天长地久，只要店还活着，对不对？都可以来比赛。目前有素人吗？有一个素人，然后就来吃完之后，我就把他的那个照片扔在墙上，然后吃饭兄弟来就说：“哦，这个有跟我们一起比赛过。”我们就是这个月，如果小慧是最快的，下个月我们会把他的照片再放大，可能最后可能贴我们的招牌啊。最后过了半年之后，可以把他的那个频道的 QR code 还是就是放在上面吗？没有问题，没有问题，可以。我们配合度极高啊，QR code 用多大都没问题，好不好？8分钟。对啊，我们 logo 就用小慧头像好了。要加饮料可以跟我们说。好，会说。会辣吗？不会。等我们将来扩展很大之后，我会帮盖一个博物馆，好不好？把你列进去。你喜欢做成铜的还是石头的？金的。哦，金的。好，准备了，还。我在嘴巴轻松。没问题。还有饮料哦。跟45秒。还有饮料。饮料。要紧张。我终于讲会脏话。都是。
13年1秒哦，非常感谢大家，谢谢，太厉害了，我的老天啊！我们古巴三明治竟然很特别我在那鼓掌到6点，太厉害了，耶，挑战成功了，恭喜！谢谢老板，太厉害了，太厉害了！我会把他们的照片都往下移。好，没有，反正就是第一个要排前面了，不要那么可惜。恭喜，继续加油，努力为台湾获得世界冠军，好不好？都有在偷看。好，我会继续加油的。非常开心可以完成挑战，获得奖金。草莓果酱的汉堡非常好吃，跟那个古巴饭，现在是有4种口味，对不对？对，有猪，有招牌的猫猴猪，然后还有 BBQ 火烤牛，然后还有挪威熏鲑鱼，然后还有一个是水牛城嫩鸡。有青酱的那个是我们的招牌，是猫猴酱。那个最好吃。对，因为它是用香菜啊、薄荷，然后还有柳橙、柠檬，所以它的组成比较特别。那这个也是古巴当地的特殊酱料。哦，对。我吃那个酱我从来没吃过，没吃过。层次感很多。对，因为它里面料真的很多啊，很丰富啊。为什么会当初想要办这个大胃王挑战？因为其实我从以前就很喜欢看大胃王，从我小的时候4版尊子年代，对，我就开始在看，然后一直到后面的基本上每一个大胃王主题的 YouTuber 我都有追踪。对，然后看到小慧出来，花好多时间看，因为这太厉害了。对，我就研究很多啦，因为我自己蛮喜欢的，然后我们自己也定了一个，今年好不容易长大开餐厅了，我就来做一个大胃王的活动，让大家来参加。那也希望大家透过这个活动来更认识整个古巴的文化，还有古巴的饮食。哇，对，老板太厉害了。没问题，你比较厉害，10分01秒。好，等一下我们把它写在记录上。好，恭喜！看你吃过，我们都觉得我们会过，但根本过不了。你口才超好。没有，是真的。一个笑脸。挑战结束，顺利的挑战成功了，然后也非常感谢老板举办这个大胃王的活动，然后老板也很希望许多的人也可以来挑战。我觉得这场挑战的难易度3.5颗星，如果你觉得说你是平常有吃到5个大麦克，欢迎你来挑战，而且在30分钟内，我相信时间的话是 OK 的，也是给自己的一个特训，然后。就是很感谢，就是刚刚在比赛在挑战的时候，大家给我的福利，让我顺利的挑战成功。如果大家也喜欢看那种大胃王挑战，也知道哪里有大胃王挑战的话，也可以在底下留言让我知道哦。那我们就下回见，大家拜拜。安心。